欢迎收看每周三六零，我是 Angus。 在影片还没有开始之前，记得按 like、订阅、分享、打开小铃铛。然后上次我看到你们讲我的手一直这样子，很像打功夫这样子，所以今天我尽量手不要动 ，OK？ 第一则新闻 ，MG5 GT 即将登陆我国，售价低于10万令吉，而且会以 CKD 方式来贩售。那最新消息指出啊，这款 MG5 GT 啊，这款车会在我国进行预览，预期着这辆车呢会即将登陆我国马来西亚。这款车的车身尺码大过 CD 和 Vios， 属于 C segment 车单，然后这款车也有可能在本地进行 CKD。这辆车的外观呢，它用了大尺寸直爆式水箱护罩啊，然后它有黑色运动轮圈，还有双边双出的 exhaust tip， 看起来就很 sporty， 相信这个造型会吸引很多的年轻人啊。然后在动力方面呢，这辆 MG5 GT 在中国市场上配备的是 1.5L 的 turbo 引擎，然后在海外市场啊，包括我们还有泰国都会配备上 1.5L 的 NA engine 啊，配备8速的 CVT 变速箱，我还是 CVT。OK， 最大马力是114 HP， 峰值扭力150牛米，和市场上主流的 B segment 的动力啊有点接近啦。这个动力不是最够力的，但是考虑到成本的因素才会使用这类的 engine。然后它的内饰方面，登陆大马的 MG5 GT 可能也会有天窗，也可能会拥有 ADAS 系统啦，但是泰国是没有的啦。所以大马版呢，你们也不要要求这样高了，也不要 expect 这样多东西，我觉得是没有啦。所以对于 MG5 GT 即将亮相啊，预计售价如果少过10万令吉啦，然后消息又会讲 MG 和 Burmas 会有合作的进行 CK。价格肯定会有一点优势啦，我们期待一下这辆有英国血统的 MG5 GT， 如果少过10万，你会买吗？第二则新闻， Honda Accord 全球销量突破2500辆，成为全球最畅销的 D segment 车单之一啊。讲到 D segment 车单，你们会想到的就是 Toyota Camry 啦，还有 Honda Accord。 所以 Honda Accord 呢，在这个消息出来过后，它巩固了它在 D segment 轿车领域的地位。随着全球市场对中型轿车的需求增长啊， Honda 不断对 Accord进行 update， 以适应不同地区和消费者的需求。 Honda Accord 不仅在美国连续多年获得年度最佳轿车的奖项，还在很多地方啊，包括欧洲、亚洲市场获得了辉煌的销量成绩。那 Honda Accord 呢，有提供很多种引擎的配置啦，最常见的我们有看到 1.5L 的 turbo 引擎啦。如果你是一个要求动力表现啊、要求速度的一个使用者，你会想要有快一点的速度，你就选择这里 1.5L 的 turbo引擎。但是如果你是有这个提倡环保效应啊，要省油要省钱的一个用户呢，你可以选择这里 2.0L 的 iMMD 混合动力引擎。这个引擎不单只省油，而且它的最大功率比刚才那里 1.5L 的 turbo 引擎高一点，它是有 215 HP。 但是如果刚刚那里 1.5L turbo 引擎呢，它只是 194 HP， 还有 260 牛米。总之啦，Honda Accord全球累积的销量就突破了2500万辆啦。但是可惜的是，马来西亚已经讲了这款Honda Accord呢，他们是不会再引进马来市场了的。但是如果Honda Malaysia有改变主意的话，你会选择这辆Honda Accord吗？第三则新闻， Toyota Prius 确认引进泰国市场啊。泰国的 Toyota 就表示他会引进这辆第五代的 Toyota Prius， 而且是以日本进口的方式进去，没有 CKD， 然后它的价钱呢会压在200万泰铢里面。啊，这次引入泰国的第五代 Prius 搭载着一粒 2.0L 的 Hybrid Engine 啊，和上一代的 1.8L 的 Engine 对比呢， 2.0L 是有明显的一点点动力提升啊，最大的功率呢是有 196 HP， 然后它的燃油经济性和动力表现之间都达到了一个比较好的平衡。然后这个引擎也配备了最新的电动机技术啦，进一步的优化了它的燃油回收效率，在保持低油耗的同时呢，又给你更顺畅的驾驶体验。新一代的 Prius 采用了 Toyota 最新的 TNGA 平台架构，然后整辆车驾起来啊，它的操控性跟它的安全性上都有不少的提升。车内搭载了丰富的科技配置啦，包括有很大的一个屏幕，有很多的 Drive Mode，然后有很多的这个安全辅助系统，标配的 Toyota Safety Sense 套件，为驾驶者提供很多方面的安全保障。这辆 Toyota Prius 第五代的到来啊，将在泰国市场掀起一
股 hybrid 车的热潮。Toyota 在泰国预计啊，这款车型主要是吸引注重环保、追求低油耗，而且注重这些高科技配置的都市消费者，就是 city 的消费者啦。此外，由于完全是从日本进口啊 ，Pulse 预计在泰国市场将属于高端定价区间啊，就是中高端的用户者啦。然后凭借着它的优越的这个技术优势，还有卓越的品牌声誉啊 ，Toyota 谁不知道是不是 ？Toyota Prius 依然会被看好在泰国市场取得不错的表现。至于马来西亚市场呢，那 UMW Toyota 呢就跟我喝过茶了啦，原厂就表示啊，他们还在研究着是否要进这辆 Toyota Prius。然后，但是泰国他们又没有 CKD 哦，所以我们就必须要跟泰国一样，是从日本引进来啦，就是 Japan import 啦，所以肯定会不是很便宜。所以如果价格啦在200,000左右，你们会不会选择这款 Toyota Prius 第五代呢？OK， 第四则新闻 ，Proton GMA 平台啊，未来新车将会拥有 EV、ICE 或者 PHEV 等引擎的选项。So Proton 推出了一项名为全球模块化架构 （Global Modular Architecture）， 简称 GMA Platform 的新平台了。然后这也标记着 Proton 进军新能源市场的重大的步伐。说根据 Proton 的规划啦， GMA 平台将成为未来五款新车的基础，就是它的 platform。 然后首款的平台车型呢，是一款叫做 eMAST7 的电动汽车，这款车预计将在2025年推出啊。说 Proton 就讲，这款电动车呢会具备出色的续航里程，它有强大的性能表现啊，满足消费者对环保和高效能的需求。而且目前有传闻指出啊，除了 EV 车之外啊，银河 E5 也会有增程式 REEV 作为选项，只是不知道本地会不会跟进这一辆车。然后 Proton 还在计划在 GMA 平台上推出其他动力形式的车型啊，包括传统的 ICE 车型，还有 PHEV 车型。这个 GMA 平台的模块化设计呢，允许不同的车型在相同的平台上进行生产，它会大幅度的降低生产成本，而且提高生产的效率。那值得注意的是啊， Proton 的这一个战略啊，与全球汽车行业转型的趋势呢高度配合。随着各国政府不断出更严厉的排放标准，消费者对新能源车的需求呢越来越多。然后 Proton 通过 GMA 平台，同时也提供三款车型啊， EV 车、ICE 和 PHEV 车型，展现了对未来市场变化的思考和适应能力。目前我收到的风声，吉利的雷神动力系统啊将在丹中马林的工厂进行生产啊，预计是在2025年和消费者见面啊。随着首款基于该平台的 eMAST7 电动车型的推出， Proton 会朝着成为全球领先的汽车制造商的目标迈进。最后一则新闻， Proton 计划把你赶蹦重返英国、澳洲和纽西兰等国际市场。最近我收到的风啊，国外的媒体讲 Proton 将会以吉利的车型作为主力，重返欧洲、澳洲以及纽西兰等优价的市场，力争在2027年呢成为东南亚市场排名第三的汽车制造商。那我收到的风是啊，这个计划是在 Proton Malaysia 在丹中马林建立的总部和生产基地在建设的背景下进行的。所以大家熟知的这个汽车高科技股 AHTV 的设施呢，是由吉利和马来西亚工业集团 DRB Highcom Berhad 共同投资的数十亿英镑的项目的一部分。从 AutoCar 收回来的风啊，新增的生产能力呢将对 Proton 长期以来的全球销量扩展计划发挥关键作用。虽然官方还没有公布重返英国市场的具体时间线啊，但是 AutoCar 跟我讲，主要出口市场将在来临的10年期间里面呢实现。自从吉利收购 Proton 过后，就把一些吉利在中国市场卖到很好的车带进来，其中包括了 X50、X70、X90 还有 S70， 或者未来还有更多很够力的车啦。然后吉利还成立了首个中马合作的电动品牌， eMAST 的名称代表了电动和马来西亚。所以 Proton 和中国其他的品牌啦，包括上汽、比亚迪、长城汽车和广州汽车集团呢，它的竞争对手，这些全部都在泰国在建立这优拓市场，然后在做出口车的市场。但是不知道为什么啦，吉利却是在投资这个 Proton 啊，也不知道它的贸易优势在哪里。虽然不知道 Proton 在全球和英国市场会推出什么车型啦，但是我收到的风是 Proton 是在开发跟吉利接手前车型后的继任者。那不过近几年啊， Proton 的车款是在本地市场啦卖到不错一下的，
不知道卖多少呢，你们可以看回去上次我们的 video 啦。说 Proton 不知道会不会有更亮眼的成绩呢，在这个消息出了过后。 OK， 以上就是本期360的内容，我是 Angus， 如果喜欢的话记得 like share subscribe， 打开小铃铛，还有 follow 我和 Automati 的 IG TikTok 小红书，我们下个 video 再见。 OK， 今天我的手没有拿起来了，没有打功夫了。